秋分如期而至，稻田换上了淡淡的黄衣。这是向日葵盛开的季节。金边麦冬开出了紫色的花，凉凉的秋意。秋天的早晨，阳光柔和温暖，干爽的风吹得人心旷神怡。
给他吃两个人。他吃啊。一日三餐，一年四季，生活一直都在，坚信心中的热爱。